斗破指无上之境，第437集。青木儿眉眼间满是笑，抱起球球，亲昵的在球球那毛茸茸的脸上贴了好几下，才向萧炎投去一个安慰的眼神。萧炎不满地恨了球球一眼，才掘开土壤，将灰岩草小心翼翼地拔了出来。一见灰岩草出土，趴在青木儿怀中的球球似乎急了，他蹭的一下直起身来想扑过去，但他的双腿被青木儿抱住，他只能看着萧炎手里的灰岩草干着急，咕噜咕噜地叫着，一副垂涎欲滴的样子。还以为他是好心带我们挖药草，原来他是要吃啊。萧炎恍然大悟，哭笑不得，众人也是一阵无语。不过想想也对，球球吃丹药能快速成长，药草虽然不及丹药，但魔兽哪来的丹药啊，平时自然只能以药草为食了。无奈萧炎递给球球一瓶三品丹药，两只小爪子快速抱着药瓶缩回，球球这才露出一副满足的神情。在吃过丹药知道丹药的效果后，比之药草，球球自然更满意丹药。看到球球，萧炎的眼里忽然闪起了小星星，他凑过去与球球商量，哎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，以后你带我们去找药草，我给你丹药吃，怎么样？这是赤裸裸的诱惑，但如果放着球球这样神奇的能力不用，岂不是暴殄天物？球球在犹豫，淡粉色的眸子中闪过一抹对萧炎的怀疑，但随着萧炎再递给他一瓶丹药，他立即就眉开眼笑地点头同意了。苍天哪！笑战仰天一叹，但在众人尤其是萧炎回头的狠狠一瞪以及南耳鸣杀人似的眼神下，不得不赶紧晋升。萧炎得意地直起身，心情极好。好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进入漩涡通道吧。重新来到通天漩涡近前，稍待片刻，待到漩涡几乎最淡时，萧炎一众跨了进去。远古遗址深处的一处传送阵，因为太久岁月没有开启过而蒙上了厚厚的灰尘。突然数道身影从其中冲了出来，正是萧炎众人。落定后有些茫然地四处张望。众人进入通天漩涡时还是下午，但不过片刻来到这里却是黎明。不知是此地自成空间，还是在传送过程中虽感觉不过几个呼吸，但实则已经过去了很久。淅淅沥沥的小雨带起飘渺的雾气，朦胧中也带着几分凉意。随着太阳东升和小雨渐停，雾气很快悄然散去，四周的景象渐渐清晰起来。众人所站之处是一处山体斜坡的峭壁间，放眼望去，两侧青山高达万仞，连绵不绝，蜿蜒至白云深处。在众人的下方，有潺潺清泉流淌，偶有石块阻挡，便激起晶莹水珠飞溅，在阳光下熠熠生辉。水流一路流下，汇入一个清澈的小水潭中，道不清明的彩花在长满瑶草的水潭四周俏丽绽放，散发出淡淡的芬香。哇，好美啊！青木儿怔怔地望着这一切，眼中满是惊羡之色。他微微侧身依偎在萧炎肩头，有了几分沉醉。是啊，让人的心都变得空灵了。姿莹也轻声赞叹，生怕惊扰了这一切。众人也都被如此美景迷了神，而球球一声突兀的咿呀尖叫却打断了众人的陶醉。众人这才发现球球不知何时离开了青木儿的怀抱，在众人前面伸着小爪子指着远处，急不可待似的发出一声又一声尖叫。萧炎一个机灵，满眼都是期待地问球球，又有极品药草？就只想着草药。青木儿没好气地白了萧炎一眼，伸手抱起球球，眉眼间有着几分困惑。球球从来不会这么叫，莫非是那边有什么？
顺着球球所指看去，众人这才发现，在视野的极远处，白云半遮下的一座青山附近，不时有极淡的彩光闪起，若不留意，很容易被忽略。众人忙散出灵魂之力与一探究竟。片刻之后，除萧炎外，每个人都收回了灵魂之力，侧头看向萧炎。因为那采光引线之地已经超出他们灵魂之力的探查范围。萧炎却是脸色微变，眉头紧蹙，喃喃一声奇怪，没有解释，神色一凝，灵魂之力再一次蔓延而去。结果和第一次一样，萧炎的眉头依然紧蹙。不知道山的另一边是不是有什么神秘的东西，或者诡异的阵法，每每我的灵魂试图探入时，都好像被什么吸收了一样，完全无法探知。闻言众人都拧起了眉头。走，去看看。萧炎一声令下，众人沿着青山之间的峡谷向着采光之地疾飞过去。才飞了不到四分之一的路程，萧炎突然打了个手势，示意众人减缓速度。怎么了？众人问声刚落，右侧青山上隐隐传来急促的落蹄声。在众人的注视下，山上的落叶被劲风卷起，数十个身负石甲的不知名魔兽从山上冲下，向着众人狂奔而来，蹄声如雷，踏的大地阵阵颤抖。奇怪，紫影看着魔兽群不由喃喃，之前我们用灵魂之力探测过，每座山上的魔兽都不多，怎么会突然冲出这么一大群来攻击我们呢？萧炎不屑地说，哼，管他呢，一群五星巅峰的魔兽而已，杀了便是。话落，萧炎快若闪电，衣裳还在风中鼓荡，天火横骨尺已经到了那群魔兽头顶，沉闷的劈砍声若击鼓一般响起，随着一道接一道的闷哼声，数十个魔兽已全数被杀。笑战不由赞叹，嘿，萧少是越来越厉害了。呵呵，我都几乎摸到六星中期的边了，斗技也提升了，若连这些五星巅峰的魔兽都不能瞬杀，那也太说不过去了吧。萧炎淡笑，转头示意青木儿去拾取魔盒。又有魔盒捡了。青木儿边捡魔盒边笑，哎呀，一有魔盒捡我就开心，我现在非常希望这些魔兽来得越多越好。喂，小骗子，要不我们挨个去每座山把那些魔兽都杀了吧。萧炎满眼黑线，这么大一片山，每座都去杀，要杀到何年何月呀。看你那么认真干什么。收取完魔盒的青木儿笑着说，我说着玩的啦。众人继续前行，不时有魔兽来袭，虽然纷纷死在众人手下，青木儿拾取的魔盒也在渐渐增多，但萧炎一众的眉头却渐蹙渐紧，离那采光之地越近，魔兽来犯的次数和数量就越多。现在离采光之地还有一半路程，灭在萧炎一众手下的魔兽就有数百之数，魔兽的级别也越来越高，一开始绝大多数是五星巅峰，到了后面就六星初期居多了，偶尔也有六星中后期的。不过还好，魔兽从各个山头赶来都是分散的，他们的压力还不大。但随着日头越堕越低，群山之间越来越暗，众人脸上的轻松之意渐渐消失。尽管来自每座山头的魔兽不多，但众多山头的魔兽前赴后继地不断汇集过来，数量越来越多，众人的压力也越来越大。长枪刺出，灭杀掉身边最后一个魔兽，南尔明担心地说，我们才走了一半多一点的路程，魔兽的数量就已经多了好几倍，如此下去堪忧啊。唉，没有办法。萧炎心中虽也起了波澜，但仍很镇定，连绵的青山没有其他路径，除非我们愿意永远困在传送阵那边的山谷，否则我们始终要踏上这条路，反正都要面对，那来多少我们杀多少便是。说完，萧炎带着众人又一路斩杀过去。群山之间的路上到处都是支离破碎的魔兽尸体，猩红的血液从崖壁一直泼到地面，
染红了乱石尘土。一天之内斩杀了这么多魔兽，饶使众人实力雄厚，气力也渐显不支，脸色也有了几分苍白。萧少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暂缓前行，恢复一下？风暴建议。众人之中他的级别最低，接连施展风暴已经有些吃不消了。嗯，萧炎点头答应，然后盘膝坐在空中，天火横骨尺横在身前，一边恢复一边为众人护法。奇怪的是，萧炎众人停止了脚步，扑来的魔兽也悄然锐减，似乎此地冥冥中有种无形的规则在束缚着这一切。静待半晌，不见再有魔兽来犯，笑战面现喜色。如此挺好，我们可以边战边休息，这样就算再多的魔兽也无法阻挡我们。嗯，我探查一下。之前身处激战，萧炎无暇用灵魂之力探查，如今略作休整，灵魂之力又一次蔓延开来。此刻青山上空黑云密布，青山间黑的连几丈远的距离都看不清，但萧炎的灵魂之力却将这片青山探查得一清二楚，漫山遍野皆有魔兽出没，只是这些魔兽并没有像之前一样悍不畏死地冲来，而是与萧炎等人远远拉开距离，并且开始彼此靠拢，数量越聚越多，渐要变成黑压压的兽海，纵使看上一眼也会觉得心惊胆战。最可怕的是，那么多魔兽居然一点都不乱，好像军队在集结一样。你妹的，魔兽在集结，这下棘手了。萧炎心中一沉，却又很困惑，魔兽怎么会像人类一样懂得集结呢？他驱动灵魂之力朝采光之地蔓延，他总觉得那里有蹊跷，这才发现离采光之地最近的一座青山之巅竟然有一头巨大的魔兽。此魔兽高达百丈，全身黝黑似墨，隐现着繁复的金色花纹，散发出强大的气势，令其身边的魔兽不敢仰望，一个个都战战栗栗地匍匐在地。紧接着巨大的魔兽仰天长啸，低沉的笑声似涟漪一般扩散开来，听到笑声，各座青山上的魔兽均现惶恐之色，纷纷加快了汇入魔兽大军的脚步。但由于相隔太远，萧炎一众所在之处尚听不到巨大魔兽的吼啸声。看来操控魔兽的就是他了。收回灵魂之力，萧炎急声催促众人，情势不妙，加快恢复速度。怎么了？是这样的。萧炎语气凝重地将所见情况简要说了一遍。啊，魔兽有领袖，我们即将陷入兽潮中，那我们该怎么办？兽潮，多么可怕的字眼儿！每一个人听到这两个字都不会不动容的，因为那代表着灾难。萧炎阴沉着脸说，唯有一拼。退路都没了，不拼难道还有其他办法吗？南尔明苦笑，萧少，那魔兽领袖是几星的？我也不知道，相隔太远又隐隐受到采光的影响，我只是感觉到魔兽领袖的级别不低，但具体几星却不得而知。笑战挠着后脑勺说，这就麻烦了，如果能知道魔兽领袖的级别，我们倒是可以分出人手去将其诛杀，兽群或许便会散去，就算不散也群龙无首，不足为惧了。先不说魔兽领袖的实力，其他魔兽五星居多，六星的虽然也不少，但多是六星初中期，后期和巅峰的较少。紫影冷静地分析，也就是说，单个魔兽对我们的威胁小之又小，凭借的只是群体的优势。风暴从紫影的语气中已经明白了紫影的意思。嗯，兽潮的威力便在于其如洪流，而人力重有穷时难以抵御，但我们身处之地乃是青山中的峡谷，地形狭窄，魔兽再多能近身的却不多，如果我们利用地形不在空中对战，我们要面对的魔兽数量将大为锐减。嗯，确实。萧炎向紫影和风暴投去赞赏的眼神。
但我们必须尽快解决魔兽领袖。魔兽领袖不解决，就像风暴说的，兽潮就会无穷无尽，我们终有力穷之时。只有解决了魔兽领袖，兽潮才会散去。紫影抬头说，我觉得只有两个办法。哦，众人纷纷将欣喜的目光投向紫影。